8月30日，吴亦凡恋情疑似曝光，女方名为秦牛正威，北京电影学院在读学生，微博名为陆一 Luna， 和吴磊、宋祖儿是同届同学，而秦牛正威的一组活动旧照也随之曝光。照片中，他身穿白色兔子形状的卡通服，大秀雪肌，红唇娇艳，笑容甜美，与好友合照中颜值也是非常高，五官清秀，十分抢镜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